怎么回事？吾渡劫失败，神魂应消散于天地之间才是。吾这是在哪兒？妈妈，哥哥抢我玩具，然後他踩到積木摔倒了。這個掃把星，害我難產重病，又克死他外公外婆，如今還想禍害我的浩浩，掃把星一個！就讓他自生自滅吧。哼，走。原來如此，你因一個養子變成活死人，又被榮家人丟到這裡自生自滅。榮昭，你的仇和恨，吾記住。既然吾借你身重生，且看吾替你逆天改命。哪來的臭乞丐？今天可是我家少爺的生日宴，趕緊滾！這條疤是大少爺。爸媽，好弟弟，別來無恙啊！這就是佔用了榮昭身份，說復活了20年的假少爺榮浩。聽聞大少爺不是送出國療養了嗎？看這身乞丐打扮，怎麼像個鄉野村夫？榮昭，你看你從小就不修邊幅，今天是你弟弟生日，也不知道打扮一番再來。媽，哥都當了這麼多年活死人了，你能指望他能聰明到哪兒去？哥，我敬你一杯，慶祝你清醒歸來。教養都被吃到狗肚子裡了，你弟弟敬你酒，瞎了沒看見？媽，哥剛從鄉下出來，一個鄉下人懂什麼禮儀規矩啊？心思都寫在臉上的蠢東西，你想玩，本尊就陪你玩玩。你有心了，但你我2人兄弟之間，不必行如此大禮。你榮昭承蒙父母不棄，於今日認祖歸宗，往日未曾承歡膝下，是兒子之過，往後定當遵守祖訓，不負期望。這大少爺行的可是我榮家最標準的吉手禮，怕是老祖宗來了也挑不出錯處啊！不愧是我榮家的血脈，榮浩，跟你哥學學，一點都不穩重。哎呀，老公，浩浩跟着書畫協會的李會長學畫8年，終於小有所成，特意要展示給你看呢。這般畫技也敢稱絕啊，連墨都暈染不開，倒像是製銅的塗鴉之作。榮昭，你一個植物人，別說畫了，字兒你都不識幾個吧？在這胡說什麼？哇塞，畫的真好！哎呀，畫的真不錯呀！是啊，太好了，栩栩如生啊！哎呀，好，真好，畫的真棒。這大公子不似文人運筆，倒是像劍客挽花。自從老祖宗佩劍不翼而飛，榮家劍道凋零，轉戰商界，我便再也沒見過這麼高等的劍法。雄渾蒼茫，氣象恢宏，這才是好畫。好啊，既然你醒了，那也是時候認祖歸宗了。老公，今天趁各位都在，
不如将浩浩进公司当总经理的事儿，同大伙说了吧？啊？我竟不知道家族的产业还轮得到外人来指手畫脚了。父亲非我亲族，其心必异。家族的基业当由真正的血脉来维系。有些事儿确实该有個界限。你懂什麼？要不是浩浩出方案解決了榮氏的爛尾樓項目，你爸還不知道要憂心多久呢。哼！哥，在公司都是以實力說話，你覺得我不行，不如你也出一個方案。如果你的方案比我好，我就把這個項目讓給你，好嗎？裝腔作勢，怕是連設計圖都看不懂啊！承重牆計算錯誤，地基荷載超標，一味節省預算，不顧設計，到時候出了事兒，這裡的花銷還比不上賠償款的零頭。那，你有什麼想法嗎？若是用宋代營造法式的斗拱結構，其成本不僅可以省上30%，它的堅固結構還能更上層樓。確實可行。爸記得你從小就愛玩積木，果然啊，有天賦。瞎貓碰上死耗子罷了，一個廢人，跟我爭！還有誰覺得我配不上這項目？這不可能吧？這廢物大少爺輕而易舉就使出了百年無人掌握的劍氣震盪，不可能，肯定是我看錯了。那就按我剛才說的做，這個項目榮昭你負責，拿回去完善整份項目，做好了再給我。哼。那可是當初公司最看好的項目之一，出於各種原因，當年無法繼續推進，不得已你爸才放下。要是能順利重啟，一定會給公司創造巨大的價值。要不是他突然出現，這項目肯定是我的。既然誰的方案好，項目就歸誰。只要完美的那份設計出現在你手上，不就行了？謝謝媽，我知道要怎麼做了。這具身體的天資根骨都是上乘，若不是榮浩，榮昭日後定也是人中龍鳳。榮昭，這次不會是這個，給我滾回去當你的活死人吧！有事兒，我怕你住不習慣，特意來看看。看我，還是看設計圖啊？哼，公司水太深，你把握不住，乖乖把設計圖交出來。等我以後繼承了公司，還能留你一口湯喝。人心不足蛇吞象。榮浩，你連自己幾斤幾兩都搞不明白，還想覬覦我的東西，那你是敬酒不吃吃罰酒。當年推我就是這隻手，當年推我就是這隻手。我的手，下次碎的可就不是花瓶了。榮昭，你給我等着，下次我一定將你徹底鏟除，永絕後患。
蒼冥劍，荣氏。是了，吴当年的剑童便是姓荣，许是当年他在吴渡劫失败之后，将苍冥剑给保管了起来。时也运也命也，今日一劫是吴命中注定，是死是活，无自无悔。时也如何，命也如何，运也如何。山人为剑尊卜了一卦，您的生机在1000年之后。这一机缘看来是命中注定了。苍冥启灵，一剑荡尘寰。老伙计，原来这些年一直都是你在守护荣昭，守护我。这方位似乎离吴当年舍弃一身黄白之物，正式开启修仙之地很近。只可惜啊，沧海桑田，虽然施加了障眼法，却不知还能否找回。老友，多谢提醒。二位有何指教？哼，一个废物还敢到处乱跑，也不怕被野兽吃了？哑巴了？哼，还是说你终于认清现實了？可惜了，就算你現在跪下來求我也不會放過你的。這句話也是我想對你說的。死到臨頭還敢這麼囂張！給我上！他們可都是黑帶高手，竟然連這廢物一招都接不住。榮浩，我上次就說過，還有下次，碎的就不是花瓶了。我錯了，我錯了，你饒了我吧！啊！你給我等着！老友，多年不見，你還是像以前一樣霸道。小小的劍氣就把他們震暈了，現代人的體質啊，真是弱。哎呀媽，你不覺得很奇怪嗎？這榮昭一共睡了10幾年，突然醒來就變了這麼多。當初榮昭獲名成植物人，榮承志為了面子，對外說是送去了國外休養，其實是被送回了廢棄的祖屋自生自滅。偏偏他還好端端回來了。這沒人照顧，又受着重傷，怎麼可能活下來？這個榮昭該不會是別人假扮的吧？哎呀，爸可是說了，過幾天就給他準備認祖儀式了。媽，就算他是真的，傷了你，媽也會讓他成為假的。真夠大牌的，讓大夥都在等他。要我說，就那身破爛衣服最適合。哎，這通身的氣度，哪像是剛認祖歸宗的野小子，分明是久居高位的世家公子。來，榮昭，見過長老和你叔叔嬸嬸們。慢着，各位看看清楚，這野種根本不是榮家血脈。什麼？
到底是誰？看我儿子荣昭到底有什么目的？荣昭浑水多年，一直是我的心结。你这歹人，竟然利用他换进我们荣家！一个植物人刚醒，怎么可能会那么多？说，你是不是其他家族派来的奸细？祖师爷在上，我荣家世代供奉剑尊千剑皇，敢冒我荣家血脉，是对千剑皇不敬。来人，把他抓起来，好好教训一番。剑尊在上，谁敢造次？啊，这是苍冥剑，剑如见剑尊啊，还不跪！哎呀，还要再验一次血，看看我到底是不是剑尊后人吗？能获得苍冥剑的传承，他不是荣昭，还能是谁？慧兰、荣浩，还不快向荣昭道歉！不可能！苍冥剑丢失这么久，怎么可能这么巧出现在他手上？一定是偷的，要么这剑就是假的。混账！苍冥剑是上古神剑，如水如影，来去自由无踪，谁敢偷？谁能仿啊？长老不必生气，荣浩不是荣家血脉，不熟悉苍冥剑倒也情有可原。你少在这装神弄鬼！我自己亲生的儿子，我还不清楚？打小身子就弱，活着都费劲，更别提挥剑了。你就是个假货！李慧兰，你还真是愚蠢至极，抱着个废物当救命稻草，不顧自己亲生儿子的死活，把他放到乡下自生自灭。你这個母親當的，真是好極了。什麼？當年李慧蘭是把大少爺扔去了鄉野。李慧蘭，你真的好歹毒啊！我沒有，你們別聽他亂說。榮昭，我今天非要打得你跪下來喊我爸！啊！滄海凝光，萬里浪稀，這是劍尊悟道的最後一招。隨着劍尊隕落而失傳，你怎麼會的？劍尊夢裡教的，還要奉旨嗎？啊，不敢，不敢。最近的錢行在哪兒？錢行？是銀行吧？中央公園旁邊就有一家誠興銀行。誠興倒是和我一位故友同名。好啊，承志，你生了一個好兒子，有榮昭帶領，我榮家成為五大家族，指日可待呀！一群古板的蠢貨，這個時代已經證明了，只有圈錢才是王道。至於什麼劍尊傳人，只要我活着，榮氏也只能在我的掌控之下。哎，這裡是 VIP 廳，你來幹什麼？我來兌換存銀和地契。找茬吧你！就你這樣的，有幾個錢？走走走。做啥？誰啊？文人小姐。進了銀行就是我們的顧客，客戶就要認真對待。你倒好，還想上手。這位先生，對不起，我這就為您辦理業務。多謝姑娘。不用謝，文縐縐的家伙。文縐縐。先生，這些都是1000年前的東西，早就沒有效益了。您當古董賣了還差不多。那就賣了吧。你們能做主嗎？可以是可以，不過我們需要先送去內部鑑定物品真偽，請您稍等片刻。行，
真理，他就是那个起初盗卖秦家家印的，那个消失了1000年的秦家家印。听说秦家从帝都5大家族之首沦为末尾，就是因为家印丢失，一直被诟病得位不正。不好意思，程兴今天临时闭门，请下次再来。请吧。经理，赶快叫执法队来抓住他！住口！不得对少主无礼！阿文呐，秦家的生意涉及各行各业，程兴只是最微不足道的那一个。然而，只有秦家嫡系继承人才能得到程兴，因为秦家世代最重要的使命就是等待那一个人的歸來。敢問，千劍皇陈希寿是您的什麼人？是我師祖。參見少主。参見少主。秦程興是你先祖？是，先祖以自己名號開創程興，就是期盼有朝一日能等到尊上。隨着修行深入，我對紅塵牽念愈發廣泛。程興明白我終將離開人間，於是送我此物以表紀念。沒想到這竟是他家族信物。原來如此，一直聽聞您變成了植物人，被送到鄉下靜養，原來是您的障眼法。秦文在此恭賀少主出山，多謝。少主，您需要的資金我已經打到卡上了，您可以隨時取用。木盒當中的地契、銀票等物雖已無用，您仍可留作紀念。誠心誠信，方能成興。你們秦家做得不錯，這木盒往後便交由你保管便是。對了，少主，不如您跟我回秦家，我們定以您馬首是瞻。果然是鄉下人，一個銀行都能逛這麼久。這是本少爺的舊手機，你拿着，別以後又找不到你們。無禮！你這是什麼態度？你算什麼東西，也敢管我？等我娶了文人卓流，代替你們成為新的5大家族，我就把你們全家都趕出帝都。舒昭，你竟然幫着外人，你個吃裡扒外的東西！何方邪物在此作祟？沒有靈力波動，難不成是機關術？一個災星，還不快滾回！媽，痛死我了！我的乖乖，來，媽餵你。下周是文人老先生的80大壽，屆時帝都有名有姓的人物都會出席，你們都放機靈點啊，和他們打好關係。他要是去了，不是明着告訴別人我是冒牌貨嗎？爸，這麼重要的場合，還是別讓他去，萬一給榮家丟臉怎麼辦？榮昭今天還打了浩浩呢，學了劍術就是用來欺負自家人的。你敢打你弟弟啊？榮浩今天在誠興銀行，當着秦文的面出言不遜，若不是我及時管教，恐惹秦家人不滿。一隻手臂換全族安寧，這買賣不說得好聽，你明明就是故意。夠了，榮昭說的有理，秦家是微不假，但仍是5大家族之一，我們惹不起。哼，我已經在秦家人面前露過面，表露過身份，若是不參加宴席，反而會落人口舌，被說是禮數不周，蔑視5大家族。好好養你的手，難道在宴席上還要你媽追着餵飯嗎？你也少慣着她，傷的又不是右手。今天到場的賓客都非富即貴，你給我安分點待在角落，在這兒你丟的可是我全家的臉。那就是榮家那個剛接回來的植物人大少，可惜了，一點也不入流。對了，聽說這次宴會除了是為老爺子賀壽，更是為了給文人小姐挑選合適的夫婿。那個小魔女
誰敢娶？誰是這個？老先生和文人小姐来了。是他。此女虽心性智慧，与人为善，可其行事过于轻浮跳跃，失了世俗嫡女该有的端庄。不会是忘了？又想跑？说好了，今日会乖乖陪爷爷的。哎呀，遵命，爷爷。智瑶见过老先生，祝老先生福如東海，壽比南山。多謝，你有心了。爺爺，我和瑶瑶離開一下。剛剛卓靈為什麼朝你拋媚眼？我們站在同一個地方，你怎麼知道他是在向我拋媚眼？對自己那麼沒自信嗎？也是，卓靈怎麼能看得起你這個鄉下？不過我還是要提醒你，別打卓靈的主意。無聊，我怎麼可能看得上他？哼，還輪得着你這個鄉下人的嘴？別挑上來！真是不知天高地厚。你个混账！竟敢在大庭廣眾之下欺負你弟弟！目無兄長，不知廉恥，該打！你算我哪門子的哥哥？若論血統，你又算我哪門子弟弟？行了，別爭了，少叫人看笑話。抱歉，驚擾各位。烈弟喝多了酒，說了不少胡話，當由我這個長兄管教他。你把你弟弟打成這樣，叫做管教？榮夫人這麼說也太偏心了。我作證，分明就是榮浩出言不遜在先。走。尊上，若你實在沒有喜歡的人，可否讓素素做您的道侶？難道他也是重生來的？喂，你在看什麼呢？你好，我是蘇家長女蘇之遙，聽聞你身體恢復，得以歸家，恭喜。多謝寡妻。舉止言談雍容大雅，這才是一家長女該有的姿態，不像某個人。你怎麼回事？見了我總沒好臉色，卻對瑤瑤那麼欣賞。蘇小姐知書達理，有當家主母風範，自會讓人高看。什麼主母不主母的？你也太古板封建了，你這都哪學來的？是你這個年代太開放了。你說什麼呀？文人小姐，男女有別，注意體統。我哪不注意體統了？分明是你這個四眼老古董自己想歪了。原來他們倆是這種關係啊！老先生萬福。好孩子，方才的事我聽說了。抱歉，驚擾了您。小輩怕榮浩繼續撒酒瘋，壞了您的壽辰，不得已在眾人面前制止他，算是讓他長個教訓。舉止有度，言談有理，靈兒啊，你可要好好的和人家學學。不學，不熟。不熟？怎麼身上還穿着別人的衣服？不如這樣，榮昭啊，你來做靈兒的禮儀老師如何？爺爺，文人家族是這個時代的名流望族，不以驕傲。再者，他和蘇之遙熟人，或許能從他這打聽到蘇之遙究竟是不是素素。能為文人小姐做指導，是在下的榮幸。好，那便一言為定。管你！
先生，老爺在後院練劍，請隨我來。我心無竅，清心如水，清心即水。我心无罪。生活不易，老人慢意。哎呦喂，要不是为了灵儿，我才不给自己找罪受呢。哎，荣昭，何方宵小，竟敢暗中偷袭我们功夫！误会了，陈大师，那是我的客人呢。什么？那种器械至少包含了我8成功力，他这么轻松就挡住了。啊哈，抱歉了，小兄弟，是我冲动了。但是你也不该偷看我演武啊！这是我们的刑法，何来偷看偷学一说？二位都是我府上的贵客，若是你们生了嫌隙，那就是我的过错了。来来来，都坐。老先生，他说的对，是在下不该，所以下次你不必让他再登门。你小子什么意思？错了，而我不该来了，知不知道？我在外面一客难求啊！你见招有误，何来资格为师？你好大的口气！我们剑派乃上古剑皇陈希寿的藏海云天剑法，我又乃门派嫡传，哪里有错？沧海桑田，日月轮转，万事万物皆在流转，见招传歪，有何問題？不道不知自己什麼時候有嫡傳了。歪理！你要是有本事，你我過2招試試。这怎麼可能？承讓，你劍法有誤，連最基礎的蒼龍出水都無法練成圓滿，注定無法再精進，又何止說是千劍皇的傳人？請小師傅指點。哎呦，還好還好，再打下去啊，不得把我這老宅給拆了。奇門學。多謝小師傅，敢問你師承何方神聖？千劍皇陳希壽。這怎麼可能啊？他一眼就能看出我的修行不錯，又能點出其中關竅，難道真的是千劍皇的傳人？超人千劍皇歷劫失敗後消失得無影無蹤，難不成是一直隱居到現在？老先生，今日後我不能再教你習劍了，我劍法不精，仍需努力。回見。陳大師，你走了，誰教我強身健體？我學不會，又怎麼教我孫女兒啊？哎呀！哎，榮昭啊，裡邊請。榮昭啊，不如……哼，我拒絕。哎呀，爺爺，我不鍛鍊，這麼熱的天，流汗多難受。再說了，我身體好着呢，是吧？是，好着呢，是挺好的。不行，這次啊，無論如何不能被你帶過去了。榮昭啊，除了禮儀，麻煩你監督他鍛鍊。爺爺，你武術基礎薄弱，又只是為了鍛鍊。從太極入門即可。你來真的呀？哎呀，我們發出點聲音糊弄下爺爺不就好了？君子一言，駟馬難追。哎呀，我又不是君子，我是小女子，要不你就饒了我吧。站起來。中間一個大西瓜，從中砍一刀，一半分給你，一半給他，給他他不要，這半他不收。哎，這口訣你哪兒學來的？
你诓我吧？我要是说野马分鬃，白鹤亮翅，白虎抱山，你能听懂吗？算你狠。马步蹲好，手摆正，这边。哎呀，你别靠我这么近，痒。为何这样心事不止？文人小姐，男女授受不亲，我不适合教你，还是让老爷子另请高明。老古董，这就受不了啦。文人小姐，请你自重。怎么？我怎么就不自重？你教不了我，那让我教教你。我看你好像对西方礼仪不是很熟悉。刚刚那是贴面礼，还有吻手礼，还有亲吻礼。要不要我跟你当老师啊？不如你就留下。你们继续。啊？为什么我没有第一时间推给他？罢了，多想无益。我果然不擅长这类女子。怎么回事？我为什么也会害羞？我上去换身衣服。荣昭这孩子稳重有担当，如果和灵儿能成一对儿，就更好了。荣昭啊，你的司机什么时候来接你啊？我没有司机。那你怎么回去啊？我走路回去。文人老宅距離市區將近15公里，這人是在說冷笑話嗎？你是我文人家的客人，怎麼能走路呢？你呀，一會兒啊，你送榮昭回去。我啊，走吧。不用，我自己可以回去。你要怎麼回去啊？真走路回去啊？正好精進體能，一舉雙得。我說你這什麼劍法啊，禮儀啊，為人處事啊，都說得頭頭是道，怎麼還總被家裡人欺負呢？欺負？榮家人還沒有這個能耐，我不在意那些。想獨善其身呢，沒有錯，但該爭的還是得爭啊。你都不知道外面的人精着呢，即使爺爺表現得多喜歡你，但是他們仍然會覺得你是不受家族重用的棄子。哎，走吧，今天本小姐送你回門，保證他們不敢看輕你。回門不是這樣用的。哎呀，你少管了。啊，文人卓靈居然親自送榮昭回來，文人家真的這麼看重他？修仙講究修心，修心之法講求排除機巧之心，忘卻榮華富貴，不以物喜，不以己悲。沒想到在這現實，反而成好拿捏的意思。來來來，看來在這個社會，有些名利不得不爭，何況這是榮昭應得的。聽說文人老先生不僅留你吃飯，還讓文人卓靈親自送你。老先生請我做文人小姐的家庭教師，又得知我沒有車接送，特意讓文人小姐送我回來。你怎麼安排的？這不顯得我們榮家小氣了嗎？之前又不見你說什麼，現在快起火來了。我馬上讓人多招一個司機。不夠，作為榮家大少爺，還有文人小姐的家庭老師，絕不能在外人面前丟了份兒。給榮昭再安排一輛專車。連號都還沒有。父親說的是，文人家族世代簪纓，
雖然不會瞧不起我，但外人就說不定了。若是做得太過窮酸，傳出我們榮家攀附權貴，恐怕會有損我們的名聲。聽到了沒？還不快去安排！知道了，凶什麼凶？哎，据晴雯回報，荣家落魄後，白手起家从商，說的好聽是新晉名流，說的難聽就是暴發戶。難怪榮承志這麼在乎面子，又總演着不四不像。榮昭，我會用這個時代的方式拿下整個榮氏，還你做謝禮。女孩子家家，成何体统？你干嘛？你的体温怎么这么低？是因为一出汗就带走热量，体温降低也很正常。我又不是没碰过你，你现在的体温低的不正常。这美人如玉，当然是冷冷清清的啦。你除了占了个人字，其他有什么搭边的吗？没事，就是有点低血糖。或许真是有多心寒。现代人的体质不同于古人，不能完全按照我们的习惯去理解他们。对了，九曜最近几个项目需要招标，看在你是我老师的份上，或许你求求我，我可以给你们荣家走后门。这荣家年年招標，年年陪跑，看在你出手的份上，幫助榮家中標，他們說不定不會小看你的。不必費心，按規行事即可。九曜有項目要競標，這次我們榮家不能再失敗了。榮昭，你代表我們榮氏去競標。爸，那些長老本來就看重他，要是你再把這麼重要的工作都交給他了，到時候外人豈不是只知道榮昭，不知道您了？榮浩，你全權負責競標。榮昭，你記得在文人小姐和老先生面前多說說榮氏的好話。此事不是由我負責，我不便干預其中。我可是為了你好，你不領情就算了。我明白你的心意，但公司事務當公事公辦。什麼心意啊？你不要亂說。他居然笑了，這算什麼？對了，蘇小姐最近如何？我說你總是讓人起起落落的，你乾脆去開雲霄飛車好了。哼！他很好，謝謝你的關心。我忙着招標，這段時間你不許再來了。九曜的這個項目往年都是固定和麗寧合作的，今年開放招標，秦氏不一定沒有優勢。麗寧產品質量越來越差，工期越拖越久，九曜那邊肯定是忍到了底線。有少主帶領我們，秦氏一定能拿下這個項目。具體策略，等我看完資料再商議。好的，少主。要不是爺爺沒空，我才不來聽這無聊的招標方案，簡直無聊透了。我是榮浩，很高興參與本次競標會。現在基於目前大環境的影響下，很多公司都不景氣，但我們公司的技術可以說是相當的成熟且完善，現在是缺少投資和量產。我相信我們的技術一旦投入市場使用，一定會引起非常大的反響，到時候整個市場都會為我們而歡呼喝彩。周玲，一會兒一起去吃飯吧。說完了就趕緊滾，公司不談私事。哼。啊。
于快結束了。我是秦氏此次競標的負責人，榮昭。下面我將針對秦氏的優勢展開闡述。首先，我們秦氏是國內頂尖的投資集團，擁有着國內數一數二的資源。秦氏的競標方案到此結束。文人小姐，你還有什麼需要了解的嗎？你也太厲害了！你當我家教簡直太屈才了，你都可以去教 MBA 了。你要是想學，我可以教你。老爺子年事已高，你作為一家長女，更應該扛起責任，不要再吊兒郎當了。算了，我是女人，他們不會聽我的。由來經國甘心受，將軍何必是丈夫？你有我和秦氏助你一臂之力，你又何必妄自菲薄？既然你無心上進，那就當我剛才自作多情。喂，爷爷。灵儿啊，今天是定期验血的日子，别忘了。放心，爷爺一定會找到辦法救你。我知道了。是啊，我有責任帶領家族更上一層樓，可我這樣的身體反而只會拖累家族。浩浩，這是怎麼了？竟然是秦氏中標，他們憑什麼？好了，你搞砸項目也不是一次兩次了，你爸不會說什麼的啊。媽的意思是啊，文人家反正也是日薄西山了，再過幾年，沒準啊，這5大家族之首就不是他們了，一個小合作，丟了就丟了。聽說這文人老爺子花了大手筆，滿世界找什麼傳說中的靈藥。哼，都什麼年代了，還信這種童話故事？捨不得死也不是這麼個活法吧？這瘦死的駱駝比馬大，何況文人家還沒沒落呢。同齡人裡只有你、秦雯和榮昭還沒結婚。秦雯已經有了未婚妻，你要是能得到文人卓林，這榮家呀可就發達了。文人卓林見了我理都不理，卻恨不得粘在榮昭身上。我怎麼得到他？靠搶？只要你們最後在一起了，是偷還是搶，有什麼關係呢？媽，我明白了。突然發消息約我在酒店見面，打電話人又不接，神秘兮兮的。難道他真的要約我？想什麼呢？像他這種老古板，估計是想叫我酒店禮儀。不過搞得還挺認真的，還專門找了個實景。根據調查，蘇之遙不是蘇索，
只是长相相似罢了。蘇小姐，你怎麼在這兒？靈兒呢？還是說你們這麼快就解決了？蘇小姐，這是什麼意思？文人小姐在哪兒？和我有什麼關係？你不是給她發信息說約在華悅酒店見面嗎？什麼？不好，出事了！麻煩你通知秦雯，速來華悅。卓灵，我终于要得到你了。老古董。荣浩，你放开我！救命啊！你叫破喉嚨也不会有人来救你。放開我！有沒有人你別怕，沒事了。你怎麼才來？少主，春宵一刻值千金。怎麼？你現在怎麼不說男女授受不親了？你這還笑得出來？那我繼續哭。哎，別，你還是笑起來好看。哎呀，我怎麼說出那麼輕浮的話？不是，我的意思是，你什麼時候都好看。不對，我的意思是……好了，不要說了，你先走吧，我一會兒讓爺爺來接我。好的，那我就先走了。你換衣服的時候記得關好門，以防萬一。爺爺別囉嗦了，你快走吧。明明是我要他走的，怎麼自己就那麼生氣啊？爺爺，乖孫啊，這是怎麼了？就是那個……榮浩這個畜生，簡直是不把我文人家放在眼裡。吩咐下去，就要永不和榮氏合作，和榮氏往來密切的企業，通通拉入黑名單。洪家人不准踏入文人家族名下的企業一步，除了榮昭。少主，我們趕在監控被文人家銷毀前，拿到了一份備份。少主，不如我們買通記者，把這段記錄寫成新聞稿，這樣一來，一定能使榮氏股票大跌。不行，裡面拍到了文人卓靈，我們可以做打碼處理，重點放大榮浩的打碼可以完全保護他嗎？這種緋色新聞中被關注的大多是女人，打碼也不能100%保證文人小姐不會受到影響。平事當光明磊落，若需遮掩，則其事必非正道。既非正道，何必為之？少主英明，
是我考虑不周了。那荣浩那边需要我们出手吗？不必，交给文人老先生即可。事关文人卓灵清白，我们不便干涉过多。明白。三立拍卖行最近有一场周年拍卖，这是他们的藏品名册。您感兴趣的话，秦家会为您提供邀请函。各方名流，想必文人卓灵也会去。罢了，想必他现在也不愿意见到我。能生死人肉白骨的通天满水，这以前我也有许过，想不到放到现代，竟成了稀世珍宝。通天满水来自上古时期，若灵力尚未消散，可助我修行一臂之力。哼，荣昭，当了秦家的狗以后，你混得还不錯嘛，连這種宴會都能被邀請，給我道歉，我何錯之有啊？倒是你，給老先生和文人小姐道歉了。哦，我倒忘了，文人家甚至都不願見你，挺適合你的。你把非逼着我來給文人卓靈道歉，我有什麼錯？站住！吃裡扒外的東西，我。三立真是越來越掉檔次了，什麼不入流的鄉下人也能來這兒？學都沒上過，還來拍賣場，看得明白嗎？聽到了沒？你這掉檔次的東西，趕緊給我滾！別在這髒了貴人們的臉，身帶劣質假貨出來招搖過市，這就是你們所說的上當。中昭，你是來當小丑逗人笑的嗎？你會個屁的賤婆！你這髮簪是青玉所製，算你有眼光。可惜了，你這隻是最下等的青玉。什麼？高級青玉，玉質溫潤純淨，若做髮簪，走動時可見隱隱有光；而此簪，翠色單調素，毫無天然之氣。你竟敢送我假貨，分手！你胡說什麼呢？不長眼的醜暴發戶，裝什麼呢？吵什麼呢？拍賣就要開始了，擾亂了會場秩序的，一律趕出去。蘇家現在可是5大家族第2，咱們惹不起。快走，快走，快走！蘇小姐，卓靈今天會到場嗎？哎呀，之前真的是個誤會，我是喝多了才……你還有臉出現在這兒？蘇小姐，我是真心想要向卓靈道歉的。老先生的怒火可是還沒熄呢，要是讓他知道你也在這兒，我可不敢說會發生什麼。還不快滾！哼！榮先生，不介意的話，就坐我旁邊吧，請。女士優先。之前靈兒的事，多虧了你及時趕到。這件事只會勾起文人小姐不好的回憶，往後不必再提。我只是做了我應該做的。沒想到你還真心細。靈兒直率粗心，你們2人正好互補呢。蘇小姐，你說什麼？什麼都沒說啊。好了，拍賣會要開始了。今日的第一件拍品是風月玉壺春，乃是1000年前唐門門主之女唐素素親手燒製，贈與千劍皇陳希壽之物，500萬，800萬。榮先生若喜歡，不如便由智瑤做主，拍下贈你。
算作回報。你看我做什么呢？抱歉，是在下唐突了。我出1000万。哎，苏小姐，此物是赝品。啊？不可能吧？三立的鉴定团名气很大，有数位专家坐镇，怎么会有赝品流出呢？此物确实赝品无疑。你确定吗？为什么？就凭吴氏陈希寿，吴的东西怎么可能轻易被凡人得到？真狐釉质油润，瓶身自内而外散发淡淡霞光，风月玉壶春的风月便是由此而来。而此物釉彩劣质，反光刺目不说，瓶口还有许多锈斑。千剑皇不会允许自己的东西被糟蹋成这样。荣先生，你懂得可真多，这么快就看穿了其中关窍。荣昭懂得真多，一会兒也幫老夫長長眼如何？瑶瑶，你臉紅個泡泡茶壺呢？這兒有點熱。老先生，好久不見您了，瑤瑤好想您，快來坐。瑶瑶啊，爺爺也好想你。你家裡人都還好吧？靈兒，快坐呀，椅子上又沒刺。下面是我們三立拍賣行的壓軸珍藏，1000年靈藥通天滿水。終於讓我等到了。通天滿水價值巨大，且此3滴是當年千劍皇親手萃取，意義非凡。簡直就是謠傳，通天滿水非我創造，何來萃取滴水？現在這些拍賣行什麼東西都千方百計和陳希壽扯到一起，簡直就是投機取巧。哎，你說這陳希壽像不像泡麵碗？泡麵碗？對啊，為了吸引人，超市的促銷活動不是通常都送泡麵碗嗎？在這裡啊，陳希壽的名號和泡麵碗有什麼區別？你有話也給我憋回去。什麼眼神？你也嫌我侮辱了陳希壽？你赤子心性，率真不會。陳希壽很欣賞你這類人，反而是他們這些人真正在侮辱他。你們古董在誇我，太陽打西邊出來了。說了那麼多，還不快把通天滿水拿上來？通天滿水珍貴無比，出於對拍品的保護，我們拍賣行特意設置了一道難題。通天滿水就在其中一個盒子之中，只有拍下後才能打開。拍賣會也搞開盲盒，耍人玩呢？千劍皇是誰？他可是曾經萬步登仙的強者，人類的榮光。他的東西怎麼可能藏在爛盒子裡面？肯定是1號，我出200萬。沒錯，肯定是1號選1號，300萬，600萬。你之前的發言我可都聽到了，你說這通天滿水真的在1號箱嗎？不在。嗨，我就知道，裡面肯定有套路，而且按照套路來說，這寶貝就應該在最爛、最不起眼的箱子裡，對不對？啊，不對，不會真的在1號箱裡吧？1號800萬。啊？900萬。1號1000萬。爺爺瘋了吧？趕緊讓老爺子停止唱價。爺爺，你的意思是？拍賣行所說的通天滿水的確在2號箱中，但那水是贗品。通天滿水取自9天道玄河，即使過去1000年，也不至於半點靈氣都感應不到。看來這又是拍賣行譁眾取巧的手段之一。唉，爺爺，
啊，不对，不会真的在1号箱里吧？我。爷爷，我们回家吧。唉，灵儿，都是爷爷无能，找不到真正的通天满水。爷爷，你再说这种话，我就生气了。唉，好啦，我先扶你上楼休息吧。啊，你怎么来了？上次宴会你帮我作证，我欠你一个人情。既然老爷子想得到通天满水，日后若有消息，我会帮你们得到。行了，就凭你啊，别说大话了。什么人情不人情的，我又不是为了回报帮你，你无需担心。至于通天满水，这种东西太过于玄幻了，我才不信呢。初次见面，我只觉得他行事放纵，过于不拘小节，没有大家闺秀的樣子。但或許這正是這個時代的特點，這是一個很好的時代，不論出身、性別，人人平等，都有出人頭地的機會。同理，他也有自己的成長之路，不必要做所謂的大家閨秀。或許正是因為他的性格，只有和他相處時，我才能真正放鬆。你幹嘛呀？怎麼一聲不吭的呀？你幹嘛呀？怎麼一聲不吭的呀？對了，你以後就不要叫我文人小姐了，就叫我靈兒吧。靈兒？這不好吧？這有什麼不好的？瑤瑤跟爺爺都是這麼叫我的。你不是最看重什麼禮儀嗎？既然你是我的家庭老師，那這也不算逾矩了。你不許拒絕啊。靈兒。不過我說你怎麼一跟我待在一塊兒，你就發呆啊？你在想什麼？你怎麼才來？靈兒，怎麼這麼輕？抱歉，老先生，我們還是查不出來文人小姐究竟得了什麼病。但無論什麼病，依照器官衰竭程度來看，文人小姐已經到了晚期，尋常治療手段已經無法控制了。唉，我孫女兒還能活多久啊？如果……說來說去都是如果，有什麼意思？爺爺，我困了，先睡覺了。那你好好休息啊。榮昭啊，你替我看着靈兒，別讓她做傻事。唉。安靜下來的他，看着竟是這樣的瘦弱，為什麼以前完全察覺不到呢？好冰，比以前更嚴重了。要是以前不需要碰到人，無一眼就能觀出病灶所在。啊，這是寒冰谷。奇怪，我這是在做什麼？
你怎么在这儿？本小姐应该没有打呼噜、磨牙、踢被子、夢游的習慣吧？老爺子讓我照顧你。哦，對了，你的病有哪些症狀？我想想，體溫降低，怕冷，嗜睡，脾臟衰竭，手腳無力。果然是寒冰谷，病到後期，哪怕是3伏天，都仿佛置身於極寒之中，而血液為了取暖加快流速，加重身體和心臟的負擔，病人也將在宛如冰刃凌遲的巨大痛苦中死去。我是在心疼他，為什麼？你呀，為什麼總是看見我就愣愣的？靈兒，你醒了，感覺怎麼樣？我很好，爺爺。九曜最近事務多，一忙完我就趕緊過來了，麻煩你替我照顧靈兒。您太客氣了，靈兒身為我的學生和朋友，我照顧她是應該的。哼，我才不信你看學生和朋友會是這個眼神。既然國內的醫院治不了，爺爺帶你出國找外國醫生看看怎麼樣？老爺子，靈兒的病，我想我知道原因。你說真的？來，我們外邊說。爺爺，我也有權利知道。靈兒說的對，這是他的命數，他有權知道。對，差點忘了，你是天劍皇陳希壽的傳人，學識淵博，無所不能。天劍皇傳人，完了，之前還當他面吐槽，陳希壽是碰面碗，他不會生氣吧？兄弟，救救靈兒！爺爺，您太客氣了，您放心，我一定會救治他。好，可是靈兒得的是什麼病？靈兒的病是寒冰谷造成的。寒冰谷？寒冰谷？我聽說過，1000年前還有人妄圖用此谷暗害千劍皇，而後全族被千劍皇誅殺，此谷因此失傳。靈兒怎麼會染上呢？想必是有漏網之魚，將蛊毒強行留了下來。蛊蟲母體喜熱，也許當年他們往南疆逃，前世無的一時不忍，竟然報應在了1000年後，實在是不該。南疆，上一代被逐出帝都的5大家族之首，正是來自南疆。他們肯定是因為被我文人家族取締，懷恨在心，選擇對靈兒下手。通天滿水，好的，我這就命令人去查。有消息立馬通知我。寒冰谷很辣，以下蛊之人心頭血下咒，以命換命，不死不休，幾乎無解。這是失傳了1000年的奇毒，現代醫院查不出，很正常。難怪文人家糾結於通天滿水，幾乎無解。那就是說，若是真的有通天滿水，還有得救。好，我這就命令，加大力度去找。爺爺，夠了，爺爺，不要再為我花費人力物力了。再這樣下去，文人家族就要跌出5大家族之手了。少主，荣家竟然一直讓您住客房，這也太過分了。您還是搬去我們秦家。不必，只是一個住處罷了。這離中心醫院也近。哦，原來如此，我明白了。唉，肯定又想歪了。爺爺真是太傻了，為了我，值得嗎？沒什麼值得和不值得的。長輩的天然職責就是為小輩提供護蔭，你啊，就別再辜負老爺子一番好意了。
睡吧，别的事情有我，别担心。你来了，灵儿昨晚病痛加剧，被送到抢救室，现在还没出来。可恶啊！一人做事一人当，有本事冲我来呀！为什么要害我孙女啊？要是找不到通天满水，我还有一个办法，或许能救灵儿。哦。木盒，好的，少主，我马上送去给你。哎，来，坐。荣氏啊，最近不太平，我和你妈商量过了，让你去向蘇小姐提親。哼，你要我和蘇之遙提親？啊，文人家族一日不如一日，而蘇家勢頭正猛，若我們能在關鍵時刻攀上蘇家，不就能位列5大，拯救榮氏危機呀？這麼好的事兒，怎麼不讓榮浩去？哎，他就是一個養子，怎麼能和你比呢？榮家遲早是要交給你的。說的好聽，其實是因為蘇之遙對榮浩印象不好，去了也會被趕出來吧。至於榮氏，也只有榮浩那個蠢貨會相信這個大餅了。除了文人卓靈，蘇之遙是5大家族中最漂亮的，家世又好，你看着不是也挺喜歡她的嗎？娶了她，對你和公司都是好事兒。就這麼定了啊！哎，這麼好的事兒，還是留給你自己。混賬！難道你要眼睜睜地看着我們榮氏失勢嗎？好處說完了，壞處你。少主，您的木盒。少主，您是遇到什麼麻煩了嗎？屬下從沒見過您這種表情啊。我什麼表情？猶豫、糾結、搖擺、寂寞。少主，那個榮氏企圖和蘇家聯姻那件事，我也聽說了。難道您是在想這件事兒？如果，我是說如果啊，一個男人對一個女人，開心就跟着開心，難過就跟着難過，甚至想替她難過，這是為什麼？少主啊，這是木盒，您啊是木頭。不想挨打就直說。少主，感情您還沒明白自己喜歡文人小姐啊？怎麼可能？那般嬌柔造作的女子，不是我的類型。我理想的伴侶應該是蘇之遙或者素素那樣大方溫柔的女子。您不需要聯姻，既能獲得美人歸，又能取得合作，這樣一箭雙雕的好事兒，您為什麼猶豫了？還不是因為您有真正喜歡的人嗎？歪理。您對蘇小姐有好感，是因為她符合您一直制定的標準，配得上您。文人小姐雖然不符合其中任何一條，但她能牽動您的心神。不用謝，文縐縐的家伙。剛剛那是貼面禮，還有吻手禮，還有親吻禮。要不要我給你當老師啊？不如你就留下。
你們繼續，繼續。啊，奇怪，我这是在做什么？您笑了，我打赌，您刚刚是在想文人小姐，无论多么苦闷，一想到对方就会笑出来，这就是喜欢。滚！得令。是啊，我也没想到，我还能有用到他的那一天。你怎么又来了？我这个样子可做不了太极和礼仪。你之前不是说过欠我个人情吗？我想好了。你想让我做什么？帮文人家稳住地位？你这么说，那你做得到吗？我想和你拍一组婚纱照。我知道你要結婚了，你放心，照片不會傳出去的。就是爺爺一直可惜了，看不到我穿婚紗的樣子。我想了結他這個念想，也是為了我自己。哎呀，好了，我就開個玩笑而已。這你說，我一次戀愛都沒談過，這萬一被別的鬼嘲笑怎麼辦呀？親我幹什麼？最近想學習西方的禮儀，想請你教教我。你喜歡我為什麼不早說呀？我都要死了。我想談戀愛，我想穿婚紗，我想和你和爺爺一直在一起。好了，生病了還能又哭又鬧，我該是誇你呢，還是該罵你好？別鬧了，我有辦法可以救你。什麼？這是另一種果，需要用相愛之人的血做引，吃了它，你我二人便能同生共死。你的毒也能隨之被摧解，但代價是你我二人生生世世神魂捆綁，對對方忠貞不二。文人卓靈，逆天尚有生機，逆無絕無例外。若是你吃了此藥後敢背叛我，哪怕代價是同生共死，我一定也會親手殺了你。榮昭啊，你少慣着他，讓他自己喝。爺爺，你這是有了孫婿忘了孫女，我還沒出院，還是病人。秦氏自從新任家主秘密上任後，一方面注重優化結構，主動和九曜合作。據新一輪資產清算，秦家成功登頂5大家族之首。哼，要不是我，文人家哪會突然被超越？自戀。生一場就是這樣，你方唱罷我登場，
局勢哪可能一直不变？和你有什麼關係？好耶，我們終於結婚了。不過這打印下來之後，掛在哪兒呢？虽然答應了你閃婚，但結婚該有的儀式一樣不能少。戒指我已經讓設計師畫好了。哎呀，不聽，老古董念經，我都不在乎這些。我要趁着還活着，環遊世界，旅行結婚。乖，結婚儀式不能少，環球旅行也會有，但是現在，上樓放結婚證。Yes sir。這是文人家族的印章。靈兒啊，父母早亡，孩子在我身邊養大，雖然偶爾有點任性，但是個好孩子。以後啊，就交給你照顧了。靈兒是我的妻子，不管有沒有這枚印章，我都會愛她，護她一輩子。收下吧，榮昭。當年老頭子我向天劍皇發誓，只要有人能救靈兒，就讓他擔任文人族的族長。既然如此，那我便將這枚印章轉交給靈兒，以此作為信物，證明我秦家和文人家永結友好。秦家？難道你就是秦家那個新任的家主？哎呀，那個秦老頭讓他領先了一步。好在我們家也不錯，有千劍皇傳人做孫婿。這個是什麼？為什麼會在我房間裡啊？我送的。你為什麼送我這個？有什麼特別的嗎？你不覺得他和你很像嗎？你什麼意思？你就是說我像花瓶了？這樣更像了。榮昭，我才出院不到半個月，你就虐待病人，家暴你老婆，我要告你！休息10分鐘。還來呀？我不是和你說過嗎？我是修仙之人，你吃了那個藥以後，就注定要和我共享命數。這是另一種蠱，需要用相愛之人的血作引，吃了它，你我二人便能同生共死。你的毒也能隨之被催盡，但代價是你我二人生生世世神魂捆綁，對對方忠貞不二。文人卓靈，逆天尚有生機，逆無絕無例外。若是你吃了此藥後敢背叛我，哪怕代價是同生共死，我一定也會親手殺了你。你這身體素質實在是太差了，我的靈力對你來說反而成了負擔，就像是一個破壺，不管往裡邊裝再多的水，它總歸是兜不住。哎呀，好嘛，我知道了。我可告訴你啊，
我以前可從來都不運動，我可為了你付出了這麼多，你一會兒可得補償我。好，好，好，遵命，老婆大人，今天晚上一定好好補償你。我指的不是那個。那個是哪個？我說的是今天晚上給你按摩。頂好了。家主，没事儿，你去忙吧，我等秦雯。好的。哎，先生，你想做什么？我们店可是有最齐全的安保。说什么呢？老子要抵押借贷。好的，先生。这些都是您要抵押的东西。可惡，荣家彻底失势，就要宣告破產了。我得趕緊在查收資產的人來之前，提前把值錢的賣了，飛到國外去。到時候我看誰能抓得住我。李慧蘭那老太婆還求我帶上她，又不是我親媽，我憑什麼要對她負責？有事兒找榮昭。榮昭，你怎麼在這兒？這東西不是李阿姨的嗎？該不會是你偷的吧？白眼狼，榮家剛出事就迫不及待要跑路了。人不為己，天誅地滅。你們有什麼資格說我？落到這個地步，還不是因為你們？慢死了，手腳給我快點！先生，您這些東西都是假的。啊？怎麼可能？不可能！這些都是榮承志買的，怎麼可能是假的呢？我們誠信銀行的業務能力可是全國上乘，寶貝的好壞我們一眼就能看出。這些就是一堆不值錢的破爛，送我們都不要。對榮承志來說，妻兒都是棋子，誰給他利益他就對誰好，沒用了就一腳踢開。那些表面上的好和疼愛，也肯定會有破裂的一天。不可能是假的，意思是被你碰過了，東西就成了假的唄。文人卓林，別以為你是女人，我就不敢打你。你敢打我？敢動我的妻子，你好大的膽子！您定制的戒指到了，那是堪稱神級的亞歷山大便石，這麼大一顆，全球有價無市啊！喜歡嗎？榮昭，你哪來的錢買鑽戒？哦，我知道了，一定是你偷了我們家的東西。用這些髒錢買的戒指，住口！不准對我們家主不敬！家主，是你收購了榮氏，是你把我們趕出了榮家，你毀了榮家。尋音問我，是你們自己害了自己。本來想着等戒指到了，給你補上求婚的。沒想到被不速之客打擾了。秦雯，把他拖出去。是。等等，靈兒，我就知道你心裡還有我。我啊，最喜歡打臉遊戲了。當着敗者的面被求婚，簡直太爽了！快，幫我把戒指戴上。你呀，真是個小。以後不准再踏入帝都一步。你是何方神聖？又是榮家大少爺，又是陳曦壽傳人，還是秦家家主？你這已經不是扮豬吃老虎了，是吃大象。不管我是誰，
你都是我的妻子。